哎，我觉得用绿葱可以起一些比较稀有的名字，因为并不是所有人都可以第一时间进来，这个时候咱们起一个绝版的限量名啊。尊享绿通的牌面，20周年区不排队，秒进体验新区。哎，连接中了，连接中了，好恐怖啊，我操，上来了，我小熊彤彤，你这个句号起的对吗？这个句号怎么这么丑啊？啊，彤彤，你这个号，这个句号，这个符号写的好像不对呀！啊，你看符号对吗？来啊，搞事情，黑衣侠士，抖音梦幻麒麟，土豆炖茄子啊！没绿通竟然可以秒进，秒进，秒进了！5个号秒进，老王我秒进，兄弟们，平民玩家秒进了一波。你知道为什么你们能秒进吗？因为那些有绿通有尊享的，他觉得我反正什么时候都能进，那就让你们先进好了啊，不用着急升级，这是一个马拉松，不是一个0到100。